早上100块国潮外卖，中午100块国潮外卖，晚上100块国潮烧烤。这谁家好人一天是300块国潮啊？估计买都难买。早餐全员恶人，正好花了103，一个一个来。又是这种勺子，看着还可以。火鸡面饺子，现在是早上12:33，今天真的是早上。0.01送的烤肠，我们这个少。尝一下饺子，就是油炸的饺子，啥馅我吃不出来。周长送的小饮料，这个国潮是有什么讲究吗？我感觉这玩意儿最近在网上好火。大饼，来，你们先吃第一口。这什么酱？老咸馅，黑椒肠。一口2个。烤肉拌饭，这个真的太亲切了，就上大学的时候经常吃，而且当时点外卖只要3块4块，超便宜。各种券什么的叠加到一起，我天，绝了！还是一如既往的那个味儿，黑椒酱加脆皮炸鸡的味道。大学生的最爱。就我现在住这个位置还不好点到这些国潮外卖，一般这种国潮外卖都在学校附近最多。大学生身体还是比较健康的，挺好吃啊，没什么问题。下面一位猪脚饭拌个卤蛋，这家是有实体店的，环境卫生看起来还行。哎，其实你吃到那种3无的也是小概率事件啊。这我点了用券只要12，下面全是米饭，就这么薄薄一层肉没了。这个是炸串啊，哦，这个看起来还可以，羊肉风味串。他甚至不舍得给我放一点羊油。没事啊，素的应该挺好的。烤苕皮，这个是真的苕皮。棒棒鸡，鸡肉串，这个有鸡肉味啊，不错，值得表扬。哇，这个包菜绝了，所有串里边最好吃的。我编不下去，准备一下午餐。本来以为这100块点不了多少，也就刚好碰上这美团神券节，每月18日可以必得的18元券就算了，竟然还有茶百道抹茶奶布丁，我这个抹茶脑袋可不能错过，1.8美美到手，以为这样就结束了，太天真了。现在上美团搜和弦，或者点击评论区链接就能享受到专属优惠。哦，这真的不能怪我，这真的是系统奖励。必胜客的披萨，来，嘿嘿。哇，舒服了。这一口是什么东西？芝士吗？巨香。跟刚刚吃的这一对比，真的是，哎，这个大鸡腿必须得尝一下。麦麦脆汁鸡，坏了，又让我吃上好的了。午餐，哎呀，给我记个死个胆儿。午餐，这家竟然换包装了，我看评论全是国潮的。一个一个来，全是炒面炒饭，被炒方便面耽误的什么店？点了他家招牌，卫龙炒方便面，真是那个，你这辣条还给我炒糊了。来，你们先吃第一口。0.01小辣条，这次倒是送个硬货啊，菠萝皮，我喜欢。你别说，这玩意儿味儿真不赖。送了一份千叶豆腐，下面一位大份肉丝焖面，哟，这肉丝儿相当多，广东腊肠加小鸡翅根儿，还有0.1元送的香肠。不是香肠就这么不值钱吗？哎，这鸡腿可以啊，广东腊肠。焖面挺好吃的，但是我今天点的是所有店啊，评分都在4.5以上，除了刚刚那个腊肠年龄有点大，还送一包海带丝呢。哎，这个味道真的不错，跟学校食堂做的差不多。小糖蒜，
哇，这家够分量，我感觉顶刚刚2盒。来，你们先吃第一口炒河粉。真的假的？要喝？日子好起来了。哇，这也不错啊。那这家好评多，我知道是为啥了，这分量超级大，又能吃得饱，味道又好，还给的无糖分达，这太自律了。再来尝尝它的炒饭，哎呦，炒的可以嘛，粒粒分明的。菜也蛮多，刮目相看。你看，我就说还有好吃的吧，这玩意儿不能一棒子打死。里边还有腊肠，哎，这个是新鲜腊肠，看起来颜色就是对味儿。那个是黑的，还有虾仁儿，天哪！晚餐这么长一不溜，哥们儿，不是。你起码把这个袋儿给我撕开再。直接连包装就给我了，行，可以，你也够实诚。哎呀，早起，来吧，来看一个中年男人花100块钱能够买到多少快乐。干碟蒜辣酱，哥们儿，这老板够实诚。哎呀，来点小皮皮。哎呀，尝一下肉串，看起来可以。我竟然吃不出来这是什么肉，这看着应该是羊肉串吧。我本来想点那个大闸蟹吧，一个5块，5个起点。我一点，这老板给我打电话让我给好评。没事，这真给得了，人实诚，我就喜欢跟这实诚人打交道。羊腰子，来，你们先吃第一口。舒服，这小串看着还有点那样子。哦，还有大鱿鱼，今天没有上次300块钱的拼好饭狠，那次直接晚上给我干吐了。这吃到现在目前为止我没有任何不舒服的感觉。这肉串看着也挺大的呀，直接一口。这是什么泡椒牛肉？优惠折扣太划算了，这一天下来300块钱的外卖，差不多买到了500的分量。我干了，你随意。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还有什么想看的评论区留言，我去量一下体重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